僕は会社させていただいている状況です。少しであるお腹痛いです。 OK 好 OK 大家早安、啊、我是 Albert、很高兴今天可以来到行政院跟 Audrey 还有这个见面。可能我先简单自我介绍一下吧。我们是壁纸董事会吧公司。我是台湾的总经理。在淡水会场看到有100多个同事，是我们今年的年会啊，开了3年会议，今天是最后一个段落了，就很高兴啊，可以来到新疆来听到 Audrey 后面给我们一些分享。在线上也有我们BMS 日本的同事，也有BMS 韩国的总经理，他们都很崇拜你，非常羡慕你的这个想法。也很期待有这个机会跟他们日本、跟韩国做一个分享啊。在公司方面的话，我们 digital 的方面，坦白说做的不多，也很希望可以听听主委的想法，给我们一些建议，在 digital、在 innovation 创新的跟一些可能科技有关的题目的话，很希望跟你学习，让后面我们在服务病人的时候，把这个疾病的话，做得更美好。所以今天我就不多花时间，很期待 Audrey 的分享。谢谢，非常谢谢。好，那这个线上的朋友大家好，那大家之前在荧幕上面应该已经有看到我们 Slido 系统的一个 QR code。那我知道现在因为有日文的口译，所以我讲话的速度会放到平常的1/4左右的速度啊，不会特别的去加快速度。逗号的时候也真的会停哦，不是不会停的情况，所以这是，但是因为这样的关系，今天能回答的问题的数量就不会像之前那么多了，所以大家要记得，就是扫了 Slido 上面的 QR code 之后，要为彼此的问题按赞，因为如果你不为彼此的问题按赞的话，那它就不会浮到顶上哦。那我们目前顶上的最高票是13个问题，那在接下来大概1小时的时间里面，我就会用这种很缓慢的速度回答上面所有的高票的问题。那如果没有回答得到的话，那也就先说抱歉，但是每个问题我都会看到。那如果有要追问的话，我们最新的问题会跑在这个荧幕的右下角。所以如果随时觉得说，哎，前面提的问题怎么都没提到的一个角度等等，你 po 上去还是大家都会看得到的，我在会后也都会看到。那大家如果觉得没问题的话，我们是不是就直接开始今天的讨论？那也刚好就11点了，那我们就开始了。好。那有30位朋友啊，开场的题目是这个，说 ：“Hi Audrey，AI 如果开始取代人类啊，那我们应该从事哪些工作啊，才能够保住我们的饭碗呢？”那对我来讲 ，AI 就是 assistive intelligence 辅助式的智慧，也就是说，它是一种 assistive technology， 一种辅助了，辅助式的工具，只是说这个辅助式的工具比较灵敏。我现在身上就有穿一个辅具，就是这个眼镜哦，相信我也看到在场很多人有穿哦，所以应该知道我在说什么。那你说这个眼镜这个会不会取代人类？应该是不会了。事实上，它是让我们回到更能够彼此沟通、更能够彼此联系、看得更清楚的状况。那像我阿嬷，她快90岁了，我跟她讲话的时候，她都要先戴上辅具，就是助听器。那这个助听器呢，就比眼镜要来的复杂了，里面有非常多机器学习的系统在运作，它可以把人声的这个频道跟其他的频道分开，而且如果这个讯号传输不良，中间稍微漏了一点点，那现在的机器学习还可以帮你脑补，就是让你不会有抽格讲话的感觉等等，这都是很先进的技术。但是我从来也没有觉得助听器会取代我阿嬷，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嘛。
所以意思就是说，重点还是我们把我们对于 AI 放在社会的哪个位置上，这个整个社会要有一种共同的想法。如果我们的定义就是，哎 ，digital 数位就是联系人跟人，让人跟人有更多更好的联系。那我们不管投资在再好的，像现在这个噪音取消的麦克风啊，这个视讯的系统啊等等这些 AI， 那都不是取代人类，而是让更多的可能性被创作出来。它取代人类只有一个情况，什么情况呢？就是说我们不是辅助大家，而是想要支配大家，就是所谓 authoritarian intelligence 威权式的智慧的情况。也就是说，只有智慧城市，但是不要智慧的市民。不是说我们的政府运作向大家透明，而是说竟然想要人民对政府透明啊。那这个如果把所有的辅助式的东西反着运用，那确实有可能会变成好像取代掉人类的自主性。但是并不是 AI 去支配人类，而是某些人类透过 AI 来支配别的人类，所以这个呢仍然不能说是 AI 取代人类。所以并不是说我们冠上 AI 两个字，好像我们社会里重视的一些价值，平等的价值，民主自由人权的价值就不重要，而是我们在写所有这些系统的时候是谁来配合谁的问题。我举例，好比像说我阿嬷她出门是不会带智慧型手机的，我们在推出简讯十连制的时候，我们如果说啊，你本来不能写纸本啦，也不能盖印章进去啦，你就只能扫 QR code， 那我阿嬷就很多地方不能去啦。但是我们绝对不是这样做的啊，我们推出扫 QR code 的当下，我们就说没有取代纸本，而且呢，我们是让纸本的人比较不用排队，比较不用群聚。因为那些会用手机的都跑去扫那些 QR code， 所以呢，像我阿嬷这样子呢，他就不用跟一堆人挤着用同一支笔等等。所以同样的是技术来配合社会的需要，而不是要大家非来配合技术的运作不可。那这样的话当然也就没有取代人类的这个问题啊。我第一个问题通常会回答比较久，因为让大家比较有时间来投票。那接下来的这个问题我就会稍微比较简短的回答哦，这样比较能够就是尊重新提的这些问题啊。好，那有22位朋友啊问说，刚刚这个同仁有提醒我用英文提的问题，我要自己翻成中文了，所以政委自带口译啊。那个这个区块链的技术啊，会怎么样子的对于我们的健康产业来产生出影响？那么另外一个就是，如果是从生物制药的这个角度来看的话，那么区块链这个技术有哪些具体的应用可以做？这都是很好的问题啊。那首先我想先让大家知道说，我自己通常是说分散式账本技术或者 DLT 技术，就是分散账本。我比较不会说区块链，因为区块链它是一种实作分散账本的方法，但是不是唯一的一种可以长成不是链的形状，而是什么有像图的形状，有很多的形状，不一定是链的形状。这就好像什么呢？好像我们说搜寻引擎改变了世界，但是这个大家说搜寻引擎的时候，常常就是用最听过的那个搜寻引擎，哎，你去 Google 一下这样子。但是 Google 实作搜寻引擎的方法只是实作搜寻引擎方法的其中某种而已哦，并不是说你要做搜寻引擎一定要跟着 Google 的那个方法来走。那这个呢并不是一个完全学术上面的区分而已，实务上也有很大的差别。因为现在大家听到区块链想的就是以工作证明为主的比特币，我想在场绝大部分的人想到的是这样子一套技术。但是呢，这一套技术呢已经被证明说它会产生出非常多不必要的能源消耗，以至于说不管你拿它做什么事情，感觉都是在透支后代的子孙的环境，好像是在这个跟后代子孙借款，但是是要他们还哦，不是你还哦，然后来解决这个问题。所以就算是一度最挺比特币的，好比像说 Elon Musk 等等，在大家跟他指出说，哎，那你这样不是在剥削后代吗？那他也
就是不得不回应说，对了，真的不好意思，这个我搞错了。那这个等到比特币哪一天完成能源转型了，我们再来推动它好了、哦。所以就是说，特定的区块链的做法，它可能有我们叫不利的外部性。你拿这个来救了很多人，但是因为破坏环境，所以也可能就是害了很多人。那我们自己在公共行政部门，在公共服务上，我们要用分散式账本技术的时候，我们挑的一定是不会造成那么多不必要的，特别是燃煤为主的这种能源消耗的分散式账本，但是不一定是区块链技术，这个要先讲在前面。那在回答这个问题本身，分散式账本解决什么问题呢？它解决两个问题，一个是说，如果彼此都不太互相信任的一群人，想要觉得说，某件事情它发生了，那谁都不可否认。那这样子的话，与其是相信某个第三方的超然中立的这个团队，那他们可以自己比较相信一个分散式账本的技术。所以等于是用这个技术，我们叫一个协定，去取代掉一个大家都相信的中间者的这个角色，这是他解决的问题。那第二个他解决的问题是说，我们以前都把资料放在这个大的网站上面，这个网站如果倒了停电了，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网域名称设定错误了，那像我们写 email 的时候，我们手上还有一份 email 啊，但是当你 po 个图去 Instagram 的时候，它如果宕机了，或者是你写了很长一段的这个 blog 在 Facebook 上面等等，那它宕机了，什么都没有了，对不对？所以就是说，我们在就是中心化的这个网络，所谓 Web 2.0 里面，我们因为是把资料交给那个控制演算法的人，而这个演算法呢，它不用反过来把演算法交回来给我们这些提供资料的人，它造成一个非常大的权力的不对等。那分散式账本技术呢，是反过来在上面运行的软体演算法，每个人手上都有一份，这就是分散式的意思。那所以我们是把演算法带到资料的拥有者手上，而资料拥有者不需要把自己的资料的控制权交出来给这个演算法的控制者。那这个就有很多的很好的应用啊，好比像说，像我们每一个人现在都有一本健康存折，那在这个健康存折在以前就是在健保资料库里面，从我个人的角度来看，我很难组成这样子一个像智抗糖啊这一类的社群，让我们用就是自愿的资料分享，然后呢来让彼此之间都能够更知道说，跟我有类似情况的人他做了什么事情就真的可以改善健康。或者像如果不是特定慢性病友的社群的话，去年大家可能知道我们的健康存折也运用了类似分散式账本的技术，让大家在领口罩的时候，不但100多个不同的架构都可以在 LINE 上面，在手机上面，在电脑上面都可以看到即时药局的口罩存量，而且如果你家里的口罩够而你没有去拿的话，你还可以要一个像 NFT 一样的东西，叫做护台湾助世界，你可以透过我们的健保快易通说，我最近2个礼拜、4个礼拜没有拿的口罩配额，我要求外交部要把它做一个良性循环，今年叫善的循环，给全世界需要口罩的人。那你可以匿名，但是你也可以选择显名。你如果显名的话，这700多万片口罩，我们送出去的时候的那个 QR code， 有人扫找你的名字，就可以知道你在里面贡献了多少。那这个呢，很像 NFT， 因为它是钱也买不到的。每个人就只能 airdrop， 就是每两周这个多这样子的配额哦。那所以这个就可以让我们知道说，在把资料做对大家有利的事情分享的这个前提下，我们把资料的运用的控制权交给创新的人，而不是交给目前存资料的人，他就可以做很多很多我们本来存资料的人想不到的这些事情。所以我想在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把在事情发生后用到健保费的时候的那个医疗，把它再往前变成所谓的预防医疗，或者是公共卫生，或者是说习惯建立，
那在这里面，类似分散式账本这样子的技术，就可以让大家就事论事的去讨论说，我愿意分享哪些资料出去，我改变了哪些习惯，哪些行为真的造成健康的改善，那这个改善是可以认证的，那这个认证要么可以换我的不知道保险费减免吗，还是是说变成支持我在我的同侪里面这个健身有成，这个感到有成就感等等，有各种各样子经济上面的跟社会上面的诱因。那这个呢，因为并不是所有人都会相信单一的这个控制者，而且说真的，健保署也不是国健署，他放资料的人也并没有那个推动大家行为转变的那个 mandate， 就是那个授权。所以说任何像国健署或者民间的这些推动路跑、推动慢跑、推动饮食习惯改变等等的朋友，那他只要运用分散式账本技术，他就可以用一种比较可以互信又保障隐私的方式，去让大家愿意去把资料分享，但是不是交出资料的控制权哦。啊，因为今天不是学术研讨会，所以先讲到这里，不然可以继续讲三四个小时啊。那我们就再把它换到下一个题目啊。那有25位朋友们问说 ，Hi AU。数位的沟通哦，是疫情之后的趋势，但是在执行上面难免会感觉说有点生疏哦。举例来说，如果对方没有开镜头的话，那就没有办法有眼神的接触。当然了，其实我如果没有戴眼镜的话，我跟你也没有眼神接触，因为我看的不是很清楚，所以中间是靠很多的辅具的哈。那所以这个朋友问说，请问 AU 有没有什么在数位跟人情之间哦？取得平衡的建议啊，非常好的问题。我们说见面三分情啊，讲的就是说我们见面的过程里有非常多非语言的讯息，不是这种抽象的思考可以取代的。举例来说，如果我们的频宽有限，那我就看不清楚大家的表情。如果我们的延迟太高，就是讲话会抽格的话，我也不知道对方点头是点我这句话的头还是上两句话的头，对不对？那在这个情况下，见面三分情难免就会变成远端视讯两分情，那一分情，那如果再抽格，这个麦克风再坏掉，倒扣一分情，本来感觉很好的，后来就感觉很不好了。这个都是我想在疫情期间大家都有的实际的经验哦。那我们要怎么解决这样子的问题呢？我觉得这里面有两个思考。第一个是说，我们可以在初次见面的时候，尽可能还是排除万难，安排一个高品质、高频宽的，不管是我们付比较多的钱，机票或者是火车到彼此的身边，或者是付其实比较少的钱，但是也差不多的钱，弄一个沉浸式的 VR 这种的体验。那像我之前有跟国外的艺术家，他真的没办法来台湾，我们一起去做艺术创作的时候，我们就是把彼此 3D 建模之后去带到那个瑞士的马特洪峰上面去，那边华山论剑啊。那双方都有了投资，买了这个 XR Space 这种比较贵的设备，然后都要到频宽很好的地方，当然也要去那个取得马特洪峰那个360度影像的授权等等。但是呢，确实那样子因为创造了共同的新的体验，所以就没有什么生疏的感觉了哦，好像一起去旅行一样。那之后呢，就算在频宽比较低的二维的视讯，也还是记得那个 delight， 就是彼此都很开心的那个感受。我再举例，好比像说我2008年开始远端的工作，那远端的工作我的同事在 Palo Alto， 那或者在印度、在加拿大有很多的地方，那我们除了每半年一次聚会之外，那我的同事呢，当时有叫 Campier 的同事，他没事就寄一些 Napa Valley 的很便宜的葡萄酒，那个运费都快要比葡萄酒贵的那种葡萄酒，那来台湾。那我们就下班之后呢，就会开镜头，然后都不聊公事，就专门喝其实就还好的葡萄酒。那但是呢，这有什么好处？就是我们确保彼此喝的味道是相同的，所以我们有相同的话题可以谈。那谈一谈之后呢，他们说，哎，他们这个下班之后都会去他们的我们这边翻 GB 鲜酿嘛 ，Gordon Beers， 去那边这个 After Party。
那所以呢，刚好那时候台北也开了距离闲聊，所以他们就说我应该要把视讯设备搬过去，确保我们可以点到相同的东西哦。那不然可能要点麦当劳之类的，菜市两边都找得到，或他们要去找鼎泰丰啊。但无论如何，我的意思是说，这个当然是要投资，要花时间，要花力气去想，但是当然还是比机票便宜。但是如果有做这样子的破冰的话，真的之后我们在二维的这种比较高延迟比较低频宽的互动，感觉就好像还是家人朋友一样。那所以这样子的设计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有必要的。那现在当然有各种各样子，在疫情后我们在线上可以进入我们叫共享现实 shared reality 的这个方式，像大家很喜欢用的 GatherTown， 或甚至有些人直接用 Minecraft， 那这个我觉得都是很好的 follow up。但是一开始更高品质更高频宽的即时互动我觉得还是有必要的。这也是为什么我想就是几位同仁真的跑来行政院，大概也是有认知到说这个的必要性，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这样可以吗？这个语速什么都可以。好，那我们就继续咯。好，有24位朋友问我说，请问一下我对 Metaverse 就是元宇宙有什么看法哦？我想大家如果是今年才听到 Metaverse 可能是觉得很新鲜，但是我是12岁就看那个 Snow Crash 那本小说接触到 Metaverse 这个字，跟我接触到 Cyberspace 这个赛博空间异度空间是完全是同一年，所以 我看到 Metaverse 这个字是充满着乡愁，就是对我来讲好像是这个小时候12岁第一次接触到 MUD 线上文字即时多人游戏，第一次接触到网际网络上的 BBS， 因为以前我们都是电话拨接啊。对我来讲看到 Metaverse 这个字就想到我是2、3岁的时候的那种感觉，所以我想跟大家的感觉可能不完全一样哦。那我们在当时不管是讲 Cyberspace 不管是在讲 Metaverse，我们在讲的事情其实就是很简单的，我们想要把我们周遭的这种感受，在同一个社区的感受，左邻右舍的感受，可以传递给不同时区不同国家的朋友。那我们当时的想法就是说，它的互动越及时，它的频宽越宽，我们就像我们可以布置家里让其他人来的时候宾至如归一样，我们也应该要有布置像我们自己架个 BBS 自己架个 MUD 等等的这个情况，等于是每个人可以做自己空间的主人，而且可以把自己觉得舒服的跟对方觉得各方觉得舒服的彼此分享，好像那个室内设计建筑材料所有这些都可以彼此分享，它是一个等于是共融的分享的这种感觉，不管 Cyberspace 还是 Metaverse 在当时都是这个意思。那但是当然到了今天这个我们可以看到是极度中心化的这个情况，我们本来设计的像 email 这个完全分散式，但现在大家写 email 的平台可能就是那么3、4家大的为主哦。那我们当时设计 web 就是HTTP 浏览器的协定，也是说你可以用700种软体加站，用70种浏览器来看都没有问题。但是现在呢就浏览器当然还是有一些多元性啦，那但是就是实际大家常去的网站就多元性可能就少蛮多了哦。但是这些都没有说好比像是我们当时为了 Metaverse for Cyberspace 设计即时传讯的那个 XMPP 即时传讯的系统，那这个即时传讯系统真的也很多家厂商实作，可他们实作之后就把彼此互通的那一段都拿掉了，搞得大家手机上面传讯息都不可能跨应用程式来传，必须自己不断复制贴上，然后手机上装了第三个即时讯息软体之后，每个人都变注意力缺失的状况，因为要不断的切换这个脉络，那这些都是完全已经不是我们当初对 Metaverse 或者 Cyberspace 的想法。所以我想今年会出现这样子一个议题，我想也是因为大家对这种过度的中心化以及中心化不互通造成的，我们个人不能安排自己家里一样，当初写网志的时候还可以自己打扮自己的网志，现在每个人的 Instagram feed 都长一模一样的情况，那这个情况下面大家开始出现一种我们是不是应该回到这种比较
重新去中心化的方式来思考宾至如归的感受，不然就变成是大家如果要有共同的感受的话，就像刚才说的 Palo Alto 跟我就只能跑去麦当劳，我并不是反对麦当劳 by the way， 但是不应该只有特定的选择嘛，不能只有说单元宇宙二元宇宙嘛，应该要是多元宇宙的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只要把握住这个开放的分享的分散式的，不是交出权力的，不是你有 Facebook 账号跟没有变成两个世界的的这样子的精神，我觉得当年1992年、93年这个元宇宙的 vision 我觉得还是很成立的，但是必须要是多元的宇宙啊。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有22位朋友问一个很好的问题，用台湾的医疗的环境哦，怎么样子来用科技来协助改善看诊的过程以及治疗的过程，这非常好的问题。就像我刚刚讲到的 AI 对我是 assistive intelligence， 就是它是一种辅助，它辅助的呢当然可以是个案，但是它更可以辅助的呢可能是医师，可能是诊疗师。我们要问的就是说他们在整天的时间里面有哪些活动让他觉得他只是好像一台机器，好像工具人一样在做重复的工作，他个人的智慧、经验、判断、沟通能力完全都派不上用场，任何人来做都只有速度跟精确度的差别，就好像机器一样。那这些就是科技可以协助的地方。那举例来讲，好比像说我前两天才去高雄，那他们呢在高雄气爆发生的时候发现说，哎，他们从救护车到这个急救责任医院，不管是从消防署消防队或者是从卫福部卫生局的这两端，他们都有非常多的时间消耗在不断打电话上面，因为他们平时的群组跟这种紧急时的群组是不同的，那他需要的格式也都不一样，在救护车上面他没有充足的资讯去做判断，而到院的时候他们也没有及时的资讯，其实救护车上已经 EMP 取得过一次的资讯也没有办法互通，因为他们本来来自不同的 domain， 那这两个 domain 的那个损头没有接上。那当然我们还可以再往前推说，那你如果要改善某个地方的道路安全，它对摩托车有不友善，标志标线怎么怎么样，理论上也有很多资料是在事故发生的当场消防跟事后，就是车祸后它这个整治好之后，你可以知道哪些设计特别容易造成比较重的伤害等等。但是路政这边就是交通部的这个系统，除非他逐一去问这些个案或者是他们的医师，那这个成本非常非常高，而且也不一定 sample 不一定精确啊。那除非他花这么大的力气，不然的话他拿到的也就只有很粗略的经纬度死伤几个人等等的这个状况，他也很难去做真正意义上面的分析。那再往前端再往前端，我们还可以再想说，哎，你取得驾驶执照的时候的训练呢，或者是说那个地方有没有可能有一些提醒的一些系统就是交通号志等等的系统啊。但是要建置这个的话，你就需要你的下游的全部的资料你才能建置上游嘛。所以也就是说我们的资料越多，科技辅助式的科技越多，它越解决下游的痛点，下游就越容易去累积出一些让上游一开始就不要让这个问题发生的问题。但是如果上游都没有这些辅助式的技术的话，最后的结果就是气爆发生的时候每个人都在打电话，可是大家的宝贵的时间很多都浪费在资讯的重复传递，而且不知道是接下来到底怎么样是最好的一个好像战场迷雾啊的这样子一个状况。那所以呢当时这些朋友们他们就设计了这样子一套把这些资料都对接起来的方式，叫一站通哦，救急救难一站通。那这个呢我们也从今年开始拨了相当多的科技预算去确保说这个一站通真的可以发生，而且可以未来变成交通的这个规划的参考。那同一年的总统杯黑客松同样取得卓越团队，卓越团队就是会有一个奖杯啦，台湾的形状，那底下是一个投影机，你打开就出现总统颁奖给你的画面。这个是什么用呢？就是说如果你争取经费或者是法规的限制或者是人员不足，
那这个跨部会协商出现问题，那这个团队就可以把奖杯打开，投影出我们蔡总统的神主牌来，然后说这个蔡总统有答应过，这个要这个立刻就要把它实现，不能等四年啊等等。那这个时候，哎，突然就会很顺利。所以另外一个叫做这个离岛不孤的这个团队啊，那他们就是当时大家可能记得，应该蓝宇有一个护理师，他陪着一个个案在下雨晚上的时候直升机后送。那为什么？是因为家属都就有一个习惯，觉得说比较重的这些伤患，他就是需要在本岛才能够处理哦。那但是因为天后不佳，所以直升机就发生意外。那也是在那个时候，他们痛定思痛，去找到根本原因，是说在地的医师或护理师，我们的远距医疗在当时在地的护理师不能够在本岛的医师协助下去做处置。那所以呢，这个等于双方的资讯像刚刚一样也是脱钩的。那所以我们就导入了很多的包含电子签章啊等等的技术，但最重要的还是确保所有的离岛所有的原住民族的文件站等等都有充足的频宽，而且他们所用的这个 protocol 这个协定是大家都可以实作的，而且他们每年有一次联合测试，每一个协定至少都有三家不同的厂商，确保他们真正发生问题的时候全部都可以对接在一起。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我们就可以发现说，哎，真的不是说马路永远可以取代就是网路永远都可以取代马路，但是我们在特定的情况下，双方都有良好的频宽、良好的训练，之前也都演练过的情况下，那当紧急事件发生的时候，在地的朋友相信在地的护理师跟医师的程度，在有远距的医师协助之下，就远超过以前那种资讯锻炼的这个就是只能用马路不能用网路的那样子的情况。那这个我想也是有大幅的改善看诊跟治疗的过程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常常都是我们做一些雪中送炭的事情，就是在这边去铺5G 啊，甚至是 millimeter 这个的小范围但是高频宽低延迟5G 啊，是解决当地非常重要的问题，而不是只是说让当地的体验再稍微好一点点而已。后者当然很好，但是前者才是政府的责任。那我想我们的医疗环境也是一样，特别是在我们全民健保那么成功的基础上面，大家都觉得说我们是在机制上面去改善，而不是说好像是单点单点的寻求个别的突破，这个是感觉上是大家的共识，所以就不会是我们专门只在蓝屿投资，而是所有的离岛所有的偏乡一起投资。我们不会专门说只照顾高雄的朋友，而是说先是在屏东试点，然后之后所有的这些重度急救责任医院等等都可以自主的加入这个共同的协定等等。我想这个是我们在想这些事情的时候一个最重要的价值，就是 leave no one behind， 谁都不能被落在后面哦，这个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哦。希望有回答这个问题。好，那这个果然这个是这是各位的领域哦，各位的专业，所以我一旦开始讲说，哎，那健保资料库怎么样，立刻就会有这样子的问题哦，非常好。有26位朋友们问说，台湾的健保制度非常完善，我想这个大家都同意，但是呢，因为个资法的考量或者其他加密因素的考量，资料基本上都是分散式的，放在你所信任的医院。或者是当医院跟健保署请款自费，当然就自费了，如果他需要用到健保的话，那健保署也有一份嘛。那是不是有可能把个人病历云端化或者存进手机带着走啊，来最佳化医疗资源的运用？确实云端病历云端药历这个就是健保快易通这个 APP 它所设计的目的，但是当然这个之前大家知道的真的不多。那我们在去年疫情发生前，就是去年年初的时候，好像不到十分之一的人手机上面有装健保快易通。但是呢，因为口罩的订购，因为疫苗的预约，因为包含拿三倍券跟五倍券，全部都用健保快易通。所以这个因为显然跟医疗无关，但是跟健康还是有点关系的因素。我们的健保署是它本来就有一个授权嘛，就是它可以开白名单。给公共服务，但是还是不是盈利使用，就是公共服务它能够说服健保署说这个还是有点关系了的时候，那它可以说好，那在资安的等级不差于健保署的情况下，
那你也可以来用健保快易通去做我刚刚讲的这些事情。所以现在就真的蛮普及了，好像超过三分之一的人了。那在这个上面大家就发现，哎，真的我们新的虚拟健保卡，你按个键产生 QR code， 这样子的话你不需要读卡机，你对着这个摄影机扫，在远端的这个药师或者是医师，他也就是用他手机去辨识，那这样一辨识立刻就完成了刷健保卡的动作，他跟刷健保卡完全一样，所以等于健保卡变成 QR code 化了。那可能也是因为疫情，大家每天出门都扫 QR code， 所以现在 QR code 比起感应式的就是NFC 的接触，感觉上 QR code 大家觉得比较安心，因为 NFC 我感觉不到它到底传了什么资料啊。QR code 我至少可以解码嘛，那你扫简讯十连制，你怀疑那个 QR code， 你就手动把那15码这个传给192，概念是相同的。所以因为 QR code 说真的，它的感应的时间就是稍微比 NFC 稍微长那么一点点，长个半秒一秒，但大家觉得说，哎，这个透明性以及可以说明有说明责任的这个情况，哎 ，QR code 比 NFC 好，那所以这个时候大家到最后就哎比较相信 QR code， 比较不相信 NFC， 这也是今年我们观察到一个很棒的一个现象啊、哦。那所以确实也是这样子，因为我们对着这个摄影机，双方都可以知道到底传输了什么。如果是我用 NFC 读卡机感应到我的这一台 MacBook。那你那边也感应到这个什么，那然后双方中间进行了不管什么交流，那我们毕竟都不是真的能读取电波或脑波嘛，所以我们才不是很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我想就是说不是单纯的追求省力啦，安心呢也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在大家有了这个 QR code 的习惯，健保快易通上又已经有了虚拟健保卡，而且明年开始又扩大健保给付，那这个我想大家新的习惯慢慢就会养成了，那更不要说上面包含疫苗的接种的记录，那甚至现在我们也让这个卫福部帮大家的疫苗接种记录已经产生了电子的签章，大家可能有看到新闻，欧盟以及欧盟相关的那好像60个国家吧，我们已经跟欧盟谈好了，欧盟承认我们的记录，我们承认欧盟的记录，所以呢之后呢大家去旅行的时候只要秀出这个 QR code， 那欧盟那边的人就会知道说，哎，他你真的有接种过疫苗了这样子，那反过来也是一样，所以这个也是存入手机带着走啊，你截图这个比那个高铁的 QR code 还好，因为他还不让你截图，这个你截图了就可以随便放到哪里都一样，你不一定要放在健保快易通，你可以放在自己的相簿里面，那或者是印出来好像一张新的黄卡一样。那我之前也跟卫福部说，哎，那不然你也去跟超商谈一谈呢、啊、就好像我们的简讯十连制，那个你可以按一按之后，你是店家的话直接用 FamilyPort 或 iPhone去输出你的这个那个给大家扫的码一样，那理论上我要补印我的国际的黄卡，我应该也可以按一按，我就直接哎，说不定彩色输出啊，他们还有那个比较重的棒啊，对不对？所以看起来就比较像一本疫苗护照的样子啊，比我自己在家里用薄薄的 A4 纸印来讲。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像这些都是因为开放的标准、开放的创新，让想要增强体验的人不用问过谁，他自己就可以开始增强这样的体验，而这个标准又是国际通用的，所以我想我们从疫苗护照开始，从我们刚刚讲虚拟健保卡开始，那这个存入手机，大家把自己的这个医疗记录等等带着走，我觉得这都是建立蛮良好的 norm， 蛮良好的社会规范，里面大家比较相信，因为过程是透明的，而且呢都有留下记录，那任何人有存取过你的医疗资料，刷过健保卡，就算是远端 QR code 刷，你未来回到健保快易通你也都看得到，完全就跟目前刷健保卡的那个云端病历的记录完全一样，那这个时候如果发生任何问题的话，你就知道要找谁负责，那这个我想都是重建信任最重要的一些基础啊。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有31位朋友们问说， IAU 有拜读过您的故事哦，了解你在成长过程里面曾经遇到霸凌哦，那一般人遇到霸凌可能变得没有自信哦，别的挫折哦，但是呢你却依然摆脱体制哦，体制霸凌我一定不是我的错，一定是体制的问题，然后所以就突破成长哦。那所以这跟我们在职场上面遇到的挫折是很类似的，那请问有什么观念可以让我们更爱自己哦，更相信自己哦，是在做对的事情哦。那确实就是喜欢自己肯定自己，这个是非常重要，
那但是呢，我想提另外一个观念，就是我常常说的，万事万物都有缺口，缺口就是光的入口，就是 Leonard Cohen 很有名的一句歌词哦。那这句歌词的意思，我的解释是这样，就是说我们不是说好像一定是我有什么问题才被霸凌，但是呢，也不是说都是那个霸凌者的问题。我们这两个人呢，其实是好像在看到一个缺口，这个缺口是这个社会的体制，这个机制让他在某个地方出现他有霸凌的动机，也就是说常常是你死我活的零和的，或者甚至是双输的，少输为赢的。在这种情况下，这个当然就会有动机去霸凌。我举例，好比像说在我八岁的时候，就我初次被霸凌的时候，那是我刚转到一个资优班，木栅国小。那在那边呢，这个第二名的那位同学，就是带头霸凌我的同学，我当然第一名了。那他霸凌我的时候呢，他有一次就吐露出他霸凌我的动机。他说，如果你死掉的话，我就可以考第一名了。那这个呢，就让我开始这个在想，为什么这件事对他那么重要？因为对我一点都不重要，为什么对他那么重要？那后来呢，我们就去了解，后来就发现说，他如果没有考到第一名，回去呢，他的家长会打他，而且呢，会这个跟他说他没用、没出息等等。哎，他明明就是也蛮厉害的啊，那但是呢，被这样否定，那为什么呢？因为就好像小孩子，这个你各种不同的专长、各种不同的优势，可是呢，最后呢，就是把它压缩在单一的轨道上面。这个单一轨道呢，你也不能够去跑别的跑道。这个奥运都还有不同比赛项目，没有就只有单一比赛项目，那只分一二三名，然后就说这个第二名就是输家，如果第二名就是输家，第三名所有人都是输家吧。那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他们就会对我产生很不舒服的感觉。但是说到底，是他的自信建立在一个不是在他自己里面的，而是在外面的某种东西上，所以当然就不稳固了。那所以呢，当然我后来真的就休学了，后来转学了，他也就第一名了。可是他其实学业并没有变好，成绩也没有变好，这完全是一个虚的东西哦。那所以呢，当时为什么我可以走出这个被霸凌的过程，就是因为说我去看了很多书，皮亚杰的书、蒙特梭利的书、萨提尔的书，儿童心理学，我看了非常多。那所以呢，我就开始了解为什么八岁小孩会这样子做事，然后也了解到说，只要你的这个把大家压缩到单一轨道的情况不改变，以后还会有很多霸凌的情况发生了，不是关于我或者他个人的事情。所以我当时就决定说，哎，那我要学这些。为什么？因为要推动教育改革。那当然后来我们推动实验教育，后来我也加入课发会新课纲，我也有帮忙，这个真的就做到了。从某个角度来看，这才真的是面对然后处理然后放下，因为就可以了解到说，我之前那个那么不舒服的经验是有必要的，因为我如果没有那个经验，我后来也没有办法自己找到自己的轨道，然后按照定义就赢在起跑点上面，没有别人跑这个方向。那然后呢，然后又把自己找到自己轨道的这个过程能够把它写得很清楚，甚至在课发会在这些场域去跟大家分享，分享之后呢，我们现在适性扬才啊，这个每个人都可以有自己的学习历程啊，虽然那个也有他的挑战，但是意思是说，我们就真的让八岁的小孩每个人有他自己的跑道，是跟他同一个方向组队打怪的，不同年级的、不同领域甚至不同国家的，他们之间才是团队，而不是说硬要在同一个班上分第一名第二名。那所以我想刚刚讲到，就是喜欢自己，这很重要第一步，但是更重要的是去看那个目前不舒服的感受里有哪些是你解决的过程可以跟整个社会分享的。那你一旦分享之后，你这个就升华了嘛，就变成说未来这种不舒服的事情就不会，或至少比较不会再发生了。那这样子你在做的就绝对是对的事情，这个就是缺口成为光的入口，成为那一道光哦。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有27位朋友们问说，以您的求学过程经历啊，怎么样看待即将登场的108课纲的学测啊？以我的经历，因为我没有念大学，事实上我也没有念高中，所以呢，以我的求学经历，我没有办法去想学测。我国中念的呢是叫做自愿就学方案实验班，完全不考联考，没有学测。
完全是靠平时的校内成绩来决定国三之后去哪一所高中。那所以呢，我国二不念之后，我还得每个月回学校考段考，交白卷，把自己的成绩拉到最后面，才不会影响其他人的升学哦。那所以因为我国中是念这样子一种班级，那所以这个不但是没有考过联考学测，我的同班同学也都没有考过，所以以我的求学过程跟经历，我没有办法看待这件事情，我要讲在前面。事实上当年在客发会的时候，我的主张就是以高中念完就是成年人，根本就不要去念大学而著名。那所以这个就是跟我想会去就是觉得高中毕业一定要考学测是完全不同的想法。我的想法当时其实到现在我还是这样想，不过以下言论不代表教育部立场，我现在也是这样子的想法，就是说如果你有一个研究题目，你去大学你跟教授是平起平坐的，好像你念 EMBA 一样，教授也需要你在社会上的经验啊，所以这个时候你跟他的权力位置是对等的，你的研究的方向是一致的，你比较容易从大学里面真的学到什么东西。但是如果一个18岁的人，他根本还没有找到研究方向，他就去念大学，他到最后就只能获得一个学位而已，因为他并没有一个 research question， 他并没有一个研究问题啊，他只是因为隔壁的邻居的家里的小孩都念大学，而且他还没有民法上成年，他自己要去做什么家长不帮他签字，所以他非得念大学的情况。那这个情况对那个人也不是一件舒服的事情，为什么不是他工作到他需要学术的滋养他再回大学呢？这样他跟大学的关系也会比较好啊。好，那我当时的这个主张先认为不可行，那这个教育部也真的推过啊，那个学习存折啊、储蓄账户啊什么，很多学生感兴趣甚至也报名了，到最后都撤签了，因为他们家长不同意啊。所以简单来讲就是说，这个想法它要成立有一个前提，就是在一年多之后会生效的18岁成年，18岁真的要在民法上成年，我们才能变成像国外那样家长希望小孩去念哪所大学要好言相劝。为什么？因为他已经成年了，更不要理你啊。那所以这个情况下，我觉得我刚刚想的这一套才有可能发生。那在这套还没有发生的情况，我觉得我们目前就是在一个过渡的这样子一个时期 ,transitional 的这个时期啊。所以大概就是这样子啊。以上言论真的不代表教育部，尤其是高教司的立场。Okay, 希望有回答这个问题。有28位朋友们问说，因应现在数位线上的时代来临，未来我们会不会需要学会写程式语言？这是一个趋势吗？还是大家懂程式语言会不会比较有优势啊？我想跟大家讲的是说，如果你有在试算表里面曾经拖过一栏数字，然后呢按 Enter 把那栏数字加总，或者是说你有写过等于 A1 加 A2 这种 Enter， 你就已经是写程式了，这个是程式语言，而且是到今年已经是完整的函数式程式语言了。而且事实上我推荐大家都是推荐学这种程式语言，就是试算表。我以前在 Palo Alto 工作的那家公司的同事 Dan Bricklin， 他就是试算表的发明人，当年发明 VCCalc。 那他发明 VCCalc 的时候，是因为他有一个想法，就是 Metaverse 的想法，他认为大家都应该戴 VR 眼镜，然后在讨论一个话题的时候，好像我们不是在过公投的讨论吗？这个不是这个乱讲，而是每个人讲的时候呢，关于他讲的那句话的数据就浮现在空中，图表就浮现在空中，所有人都可以绕着相同的证据来进行讨论。而如果一个人说，哎，你的模式错误，他可以立刻靠一份下来修改，修改完之后他的模式就出现在空中，他认为这可以让不管是学术的、政治的、公共领域的讨论都变得非常有品质，因为你就很难乱讲这样子。好，那所以你看在当年这个 Cyberspace Metaverse 真的是很棒的一个愿景。
不过后来当然他真的创业，他就发现大家都只有那种40×25的就是单色的荧幕可以弄，所以可能他的愿景没有办法马上的达成了。那所以当然他就把里面真的能达成的部分写成了 VC 票，就是我们后来知道的示范表啊。那我跟这位 Dan Bricklin 合作非常久的时间，那也把他的愿景在网络上面共享示范表，我们是比 Google Sheet 还要早推出的 EtherCalc， 现在也还是很多人在用，我公务上也还在用、哦、那所以这个就告诉我们说，我们的程式语言，我们越接近大众，越接近自然语言，越接近我们平常就会做的一些事情，这样子的话，我们就能够让更多人一起创作。我自己小时候学程式语言也是在多人线上游戏，在 MUD 上面学的。现在的小孩呢，有些是在 Minecraft 里面学的，有些是在 Roblox 里面学的，有些人是在 Scratch 里面学的。他们的第一个程式都是在 Scratch 上面玩一个什么马里奥什么的，然后把那个主角的头改成自己的，觉得很高兴，或者是说把那个背景换成自己喜欢的颜色，很高兴等等。那这个就跟 Dan Bricklin 当时想说，哎，人家都做好的试算表，你只是稍微改个格子，你就很高兴，是相同的，就是。不是我们想象中的你对着全部空白的荧幕你要自己写整套的程式，那个已经是以前的事情了。现在绝大部分真的都是像乐高积木，或者由乐高这个独家赞助的 Scratch 积木，或者是 Minecraft 积木，怎么都是积木、啊、或者试算表里面的积木，大家拼在一起，然后呢只是你书到用时随便找，去找到大家已经写好的东西，然后用你自己切合你需要的方式去稍微改几个参数。那这个现在也已经有个专门的词叫做 low code， 就是几乎不用写什么程式，或者如果那个环境设计要好的话， no code， 完全不用写什么程式。所以我觉得去掌握像试算表这样的 low code 或者 no code 的这种环境，去理解运算思维的重要性，以及不要把自己当作机器人，任何你可以自动化的部分真的都已经大概有人自动化到八成了。那这个趋势确实是一个趋势，但是呢这个是把它当作就是第二语言在学习，就是我学这个是为了我要接触到这群人，而不是把它当作一门外国语文来学习，就是我学这个是因为我想要考试考100分，文法都没有错，什么词汇量非常多等等，它是学以致用，而不是说为学而学、哦、那所以我是具体的建议就是说任何人都要了解程式是怎么运作，然后有自己比较舒服的跟程式互动的环境，但是不是为了学程式语言而去学程式语言、哦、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这个48分了啊，那我们大概50分左右 take 最后一个问题。有位朋友问说，唐政委早安哦，江湖上面有传言哦，说我可以控制其他人的脑波哦，请问有什么样子的说法啊？谢谢哦，而且也希望我可以传授脑波控制的技巧啊，所以严格来讲是两个问题啊。那第一个部分，我要郑重的澄清。我只能控制我自己的脑波，没有办法控制大家的脑波。能够控制斑马鱼的脑的那个叫伯恩哦，这个在伯恩夜宴秀上有讲过这件事情，是他的硕士论文。那但是我的研究不是做这个，我也有发论文，但是不是做斑马鱼，所以我没有这样子的能力哦。那但是控制自己脑波的技巧，这个我倒是可以传授的哦。大概有两个最主要的技巧。第一个技巧是说，在番茄钟，也就是25分钟的工作时间里，完全不要被打断。像我现在在演讲，大家可以发现说，哎，我手机在哪里，我也不知道。不但没有响，也没有任何通知发出来。我电脑是有声音的，但是你也完全没有听到任何讯息的声音嘛？那但是那不是因为我在演讲，所以开了勿扰模式啊、哦？我随时随地都在勿扰模式。事实上，没有任何人可以打断我，我只有在25分钟工作完，空下来那5分钟里面，才会去看即时的讯息。所以即时的讯息都不即时了。我看即时讯息的时候，就是像看 email 一样。这有什么好处？就到我看的时候，对方已经想清楚了。我如果随时会即时讯息，像刚刚讲，他手机上也有别的视窗啊，那大家都是在注意力缺失的情况，在等对方打字。那这个时候呢，就很容易急躁。而且呢，很容易做出不成熟的判断。但是呢，大家都说我不是不看，半小时才看一次。
所以我看到时候都已经变成像 email 那样子的情况，这样我的脑波就不会跟着对方起舞，我就不会被对方的脑波所控制。所以怎么控制别人我不知道，怎么不被控制呢？就是连续二十几分钟的工作里面完全没有打断的这个情况，这第一点。那第二点呢是说，那我在下班的时候，我就是下班了啊，我早上七点上班到晚上七点，晚上七点之后，我所有的这些这个触控的荧幕啊，所有这些东西绝对不会在我的身边，因为我发现说我只要碰到我的荧幕，就变成是手机在滑我，不是我在滑手机的这个情况。那也就是说我会有种幻觉，变成它好像是我的身体的一部分，然后我不由自主的就开始在那边滑哦。那我不是很喜欢这种感觉，所以呢我如果要碰我的荧幕的话，我一定是隔着一支笔，因为笔的好处是你要先看到你要碰哪里，你再去碰那个地方，你很难无意识的拿一支笔一直滑了，不容易的。或者是隔着键盘，或者是隔着触控板，总是隔着某个什么。那我上班的时候如果真的非碰荧幕不可，好比方说放大缩小，这个一定要做一些展示，我碰了立刻手就拿开哦，好像是碰到什么这个不好的东西一样。那在这个情况之下，我的时间就是自由的，我不会有一种好像我好像非得滑一下不可的那种冲动出现。我在开会的时候也是开个电脑，那我也是查资料，但是呢我就不会有一种好像我在 Facebook 上不断的重整啊或怎么样的情况，因为对我来讲都总是先觉得要怎么样运用这个工具，它在载我去那个地方。 Steve Jobs 说这个电脑是心灵的脚踏车嘛，所以就是这样，就是它还是要用脚踏的，当然现在电动脚踏车了，它一下可以跑很快，但是那个龙头还是在自己手上。所以这是第二点，就是不让自己陷入一个好像是被触控荧幕操控的一个状态。所以就一个是我的时间结构，番茄钟睡满八小时等等，那一个是空间结构，不碰触控荧幕，去装把 Facebook 的那面墙整个拿掉 Facebook Feed Eradicator 的情况，那不可能让自己有成瘾的情况发生。那这两个情况发生的时候，大家就会发现我现在在想大家提的问题，在看大家的反应的时候，我真的心无旁骛，就是我脑里面七件事情全部都放在这里，我不会说脑里又有两三件事情，又被打断，又要滑一下，又怎么样？那这个时候，我想，当一个人全神贯注投入某件事情的时候，可能旁边的人也会觉得这件事情非常非常重要，所以他也许是达成了控制他人脑波的这种次要效果，它是自发性的，但是那并不是说我想要控制他人脑波，我纯粹就是有一些方法让自己可以全神贯注的在处理眼前的事情而已。好，那因为我们说50分最后一个问题，现在53分了，我们是不是就先回到这边？那但是所有上面32个问题我待会都会看过，非常好的问题，那非常谢谢大家，谢谢。对，好，来，非常感谢 Audrey 这么真诚。先帮我把那个分享。好啊，已经拿掉了，已经拿掉了，已经拿到了。他要两三秒才分享。OK， 好了，谢谢 Audrey 的精彩的运动。第一次见到你本人，我可以说在当面有这个感受，是非常非常这个震撼的。也很高兴看到这么多同事，相信日本的同事、韩国的一边都有提到，应该是英文的问题都提到，所以非常感谢今天有这个机会。也可能在跟台湾同事来提到这三天 POA 的这个风格嘛，Growth Mindset 是一个主题，也看到大家很充分的准备，不管是第一天我们 CEC Member 有周医师可能发言。昨天早上天气也不错，在淡水我们花了半天时间去做这个团建，去过老街，去很多地方来做这个团建的活动。昨天上午也看到各个分组讨论的话，不管是讲产品的信息，你们的这个医师skill set 的培训，也看到晚宴里面很精彩的这个活动，不管是唱歌喝酒，还是大家的这个氛围都是非常非常好的。今天早上也在离开之前的话，有进到 HIMABU 里面很扎实的一个 workshop 来 walking 来做这个辩论，然后 closing 的时候都有这种Audrey 来帮我们分享对于 digital 的一些想法。所以我相信的话，这三天的 POA 虽然是很辛苦，虽然是很多准备的工作都要投放进去的，
但是我相信这个收获是很多，对我来说也是收获很多，不管是在哪一个部分，所以希望大家对于这个 POA 是觉得是美满的啊，也想到今天是公司的最后一个工作天的啊，所以先预祝大家这个节日快乐啊，Merry Christmas， 也期盼一个很精彩的2022年，也先预祝这个新年快乐啊，感谢大家，谢谢，拜拜，谢谢，我们可以照一张相吗？可以啊。开始合照时间，合照时间，线上线上先搞，做好先做好。对，screenshot。对，我要screenshot。嗯。对，啊，再一个。好，谢谢大家，谢谢，那我们就下线喽，OK， 好，拜拜。